在中国过年开心吧？开心，看到可以拎嘞。东东长这么大，第一次玩这个，哦，真的是又菜又爱玩，又怕又。估计阿公要忙哦。不注意，这是叔叔给的红包。新年快乐！大家好，我是小萌哦。今天是东东第一次回来放烟花、放鞭炮啦，老娃媳妇的第一个中国年，祝福大家新年快乐！快乐，恭喜发财！好，你要点不？不敢点啊，那弟弟来点。好，你看我家小闺女一看到鞭炮就怕，都不敢下来，让爷爷抱着。哦，来，母子恭喜发财！万事如意，万事如意，岁岁平安。哦哇！哈哈，喂，ลูกให้บอกมาให้长进了，不敢没放过鞭炮，一看到就怕。开心吗，东东？开心，假的。哈哈哈！完喽！你看我家小侄女最开心的是我家小侄女。弟弟给嫂子点尝尝这个。点烟花啦！红子，你要拿不？去洗个澡。进来不是啦？不是啊。东东哎，在中国过年开心吧？哎，看到可以拎嘞。东东长这么大，第一次玩这个小烟花，小时候都没有见过。哦，真的是又菜又爱玩，又怕又。又菜又爱玩，又怕又想玩。呀，救命！講黃哥的，接落的，接幾的。我家小侄孫女最開心了。經過了這一次的中國年，你看以後這個老窩媳婦的年年都期待了。你看最開心的就是公公婆婆啊，想開喎，想要咗，有公司，未有係罩。估計阿公要忙哦。不注意，這是叔叔給的紅包。謝謝爺爺，謝謝奶奶。愛爺爺，愛奶奶，我愛叔叔我。愛。มา好說嘛。新年快樂。謝謝爸爸媽媽，謝謝叔叔。今天是東東今年第一次在海南過年，也是我女兒第一次過年，因為我爸我媽一直惦記着盼望着的，我帶着媳婦回來的，今天終於圓了她的夢，不僅帶了一個大的回來，還帶了一個小的回來，還有肚子面還懷了一個。我看到有些朋友評論我們家，說我們家徒四壁，還這麼寵媳婦。對的，我們家雖然家徒四壁，但是呢，我們從來不吝嗇對我們自己家人的疼愛和關心。就像我爸我媽一樣，雖然呢，他們一直以來都在農村，也不是這些善於表達的人。你看，一說的話，幾個人愣在那裡不知所措，手腳都不知道該放哪好。你看我媽這手無地安放的手，是吧，東東？開心不？開心。萌子開心不？來唱一下新年好呀，新年好呀，
祝福大家新年好，让我们唱歌，让我们跳舞，祝福大家新年好，是吧，东东？虽然我们家不好看，但是我们家人都很有爱。เอาประเดี๋ยวมากับป๊าๆค่ะเราก้มเลย 啊。老公咯，老公，等下微信问嗨，等下我微信转给你。你看我弟都长这么高了，我妈呢现在最操心的就是他了。我妈老想说这房子这么旧，是不是没人看得上了？所以说呢，放心，房子旧肯定也会有新房子的嘛，担心啥？是不老妈？是不东东？我们的房子很旧，但是没关系哦，我们家的人很爱你。รับแต่บ้านแต่ใจบริการอยู่แล้วก็พอใจ对的，只要心里面有爱，在哪都不是问题。ไปโลก็แค่วันเชื่อกันเดียว对呀，đoàn kếtตัวai chắc nhã cái 团结就是力量哦。家徒四壁又怎么样？但是我们很有爱啊，对吧？亲戚爱生鱼。วันเชื่อกันเดียวแล้วเนี่ยขอถู